它游戏模式的音效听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棒。嘿，大家好，我是铁爸。你喜欢玩电竞手游吗？或者是喜欢听重低音音乐的话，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内容哦。今天要分享的这个蓝牙耳机呢，我已经有使用一段时间了。它在玩游戏还有听音乐的表现都还算蛮不错的，尤其是在以它这个价位来说，真的是 CP 值非常的高。那这个品牌在去年就有推出2款双单体的无线耳机，也在台湾的募资网连续突破1000万的募资记录。它就是主打震撼低频的无线耳机品牌 Soundpeace。那这个品牌在今年又针对娱乐玩家来研发推出一款拥有双动圈单体的 Soundpeace Game No.1 无线蓝牙耳机。那它最强的除了是他们家主打的重低音表现的实力之外，还有新增了让你游戏超低延迟以及环绕音效的混合游戏模式。好的，那我们现在就实际来看一下它原厂标配有什么东西吧。OK， 这是耳机跟电池仓，再来就是它的配件，应该是充电线，还有另外附的耳塞，一共有3组不同尺寸的耳塞让你做替换。再来就是现在比较主流的 Type-C 的充电线。那这个电池仓的设计呢，它的密合度还有耳机的磁力效果都还不错。你即使这么用力摇，它也都不会有那个撞击的声音。OK， 这边就是它原厂的配件，分别有电池仓跟耳机本体，还有一个 Type-C 的充电线，以及3组备用的耳塞。那我觉得它这个充电仓呢，非常有电竞的风格。它的造型就很像一只蛇在凝视你，然后再搭配 RGB 的呼吸灯，就非常有电竞风格的感觉。再来是它的侧边的部分有使用这个仿皮革纹的材质，看起来就非常的有质感。那它耳机的设计呢，非常的轻巧，单只只有5克的重量。那在机壳的部分呢，是做成半透明的视觉效果，让你耳机看起来会更有设计感。OK， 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实际听音乐还有玩游戏的效果吧。这一阵子我用这副耳机来玩手游，那个重低音的效果真的是非常的震撼。据官方的说明这个音讯主要是透过2个6.1 mm 的动圈单体来做解析，让我们在进行游戏的那个重低音效果会更有爆发力。无论是玩赛车那个引擎声浑厚的音浪或者是玩一些竞技还有闯关的游戏，它的高低频音效会有更广阔的音场表现，让你可以更细致的去听到前后左右敌人的动向。而且你在玩游戏的那个声音几乎是完全没有延迟，非常有身临其境的效果。那像我们在玩一些吃鸡还有枪战的游戏，跟朋友的对话就非常的重要。那我这边有准备 Apple 原厂的有线耳机，要来跟这次 Soundpeace 无线蓝牙耳机来进行一个收音的对比。待会呢，我会用电脑播放一个嘈杂的环境音，给大家感受一下两者收音的效果，然后也来感受一下它号称有4个降噪收音麦的效果如何。OK， 那我们就开始来进行测试吧。那我先用蓝牙耳机给大家听一下这个环境音的音效，因为我拿蛮近的，所以应该是蛮吵的。那我现在开始进行它4个降噪麦的收音效果的测试。你现在听到的是 Apple 原厂有线耳机的收音效果。你现在听到的是 Apple 原厂有线耳机的收音效果。OK， 你现在听到的是 Soundpeace 无线蓝牙耳机4个降噪麦的收音效果。你现在听到的是 Soundpeace 蓝牙耳机4个降噪麦的收音效果。那从2者收音的对比呢，可以听得出来 Apple 原厂的耳机就会收到比较多的环境的嘈杂音，那声音也比较稍微小声一点。那反过来 Soundpeace 无线蓝牙耳机呢，它的收音效果就比较饱满，然后大声一点，也几乎是完全听不到环境的嘈杂音了。这样子的话，跟队友在进行游戏的时候就会有比较好的收音哦。然后如果你平常不玩游戏，想要听一点音乐的话，可以触碰3下耳机切换模式。它这一款耳机在操作上算是还蛮人性化的，整体都是使用触碰来进行设定。那你如果没有使用游戏模式来听音乐的话，它那个音效会比较干净，然后轻柔一点。但是官方的建议如果你在听一些比较动感的音乐的话，还是建议可以打开游戏模式，它的那个音效会更加的浑厚饱满。好的，对于 Soundpeace Game No.1 无线蓝牙耳机来做个总结吧。它的双动圈单体带来的浑厚的重低音效果真的是非常的棒。价格与它的性能的性价比，我觉得是 CP 值算是蛮高的。再来是外观设计的部分，它不会让你有廉价的感觉。整体的 RGB 呼吸灯的设计还有侧翼的这个皮革纹材质，外出的时候拿起来非常有电竞的风格，然后也蛮帅的。然后它这个充电仓的设计密合度也算是非常的高。再来就是它耳机的磁吸效果也非常的强，不会就是轻易的掉出来。你看我这样子用力的甩，它还是稳固的吸在上面。然后它在操作的部分整体都是使用触碰的方式来进行设定，我觉得这一点还蛮不错的。而且它还有一个优点，就是不一定要双耳机同时来使用，你即使只有装一只，也可以单独来当做主机来使用。
像我有时候骑摩托车还是跑步的时候就不习惯戴两边，因为我需要再听一点周遭环境的声音来保持安全，所以可以单独一只来使用耳机其实是蛮不错的。那以上就是对于 Soundpeace 的 Game No.1 无线蓝牙耳机的实际使用来跟大家分享。OK， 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那我们下一集影片见咯，谢谢大家，拜拜。